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次教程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教大家如何把一张普通的一个夜景照片，然后变成一个酷炫的黑金这种调色风格。那么首先我们把我们的 RAW 文件拖到 Photoshop 里边，那么首先调整一下，稍微把曝光，对比度，然后高光稍微调一下。那么我一般来说会把高光往下拉的比较多，因为这样的话，高光的这个细节会多一点，然后清晰度和这个曲轴薄雾也可以适当的增加一些。然后我们到这个 HSL 调整，先进入色相。色相的话，我们一般会把红色往橙色拉一些，然后橙色稍微往多一点调，然后黄色让它去偏向于橙色，绿色这边就往黄色拉一些，那么浅绿色也可以往绿色这边带一点，稍微带点就可以。好，橙色我们稍微调一下。好，另外这个蓝色、紫红和洋红这三种颜色我们是不调的，因为在这张图里边，因为我们是黑金嘛，这三种颜色我不想让它存在，所以说，整个调出来的这个感觉，它会对黑金的颜色造成一定干扰。所以说，这三种颜色我就不调了。然后直接进入这个饱和度。那么进入饱和度之后，我们就直接把这个我刚刚所说的不需要的这几种颜色啊，蓝色，把它拉下来，然后紫色，看啊，蓝色稍微拉下来一点了之后，这个黑金的感觉就出来了，有没有？马上就感觉不一样了。然后紫色、洋红色，把它调一调。拉下来之后，你看这个黑金的这种感受啊，已经初步的是显现了出来。然后我们来把这个上面的这几种红、橙、黄、绿这几种颜色稍微调一调，就微调就可以了。到这个时候，其实大家已经看到这个感受已经很明显了。稍微你看，这个稍微调整一下，还是会让自己看着感觉舒服一些吧，还是让自己看着感觉舒服一些，舒服怎么舒服怎么来。浅绿色我们也可以把它压到底，然后我们进入这个明亮度，明亮度的话，那么就是蓝、紫色和洋红，我们不想要的颜色，那一样的把它拉到底，把它拉到底，好的，好，然后。橙色、红色，我们稍微的调一下，还是一样，怎么样舒服怎么来。调整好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我们楼顶上这个白色其实还是，没有融入到背景来，可以进入这个色调分离，然后把这个我们高光。我们选到偏橙色的这个方向，然后把饱和度往上拉，拉到基本上和背景融合。好，那么我们这个基本上已经初步的这个完成了。好，我们看看原片是这样的，然后我们调完黑金了之后，这个已经变成了这种很酷炫啊。感觉很不错的这个黑金的风格，那么今天的这个教程我们就到此为止，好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点赞、转发和分享，然后最好是给个关注呗，谢谢。